打开器械包装，取出器械，检查复位按钮是否拉到底。再打开钉仓组件包装，取出钉仓组件，去除钉仓组件上的保护盖，把钉仓组件安装到器械上。安装时，把钉仓组件上的箭头标记对准器械上的箭头标记，插入到底，并将钉仓组件顺时针方向旋转45度。此时，器械头部的蓝色解锁按钮应复位，如没有复位，说明钉仓组件未安装到位。把蓝色解锁按钮往下拉到底，逆时针旋转钉仓组件45度，取出钉仓组件，按以上程序重新安装。2. 安装完毕的检查。A. 旋转手柄杆体360度，看是否灵活。B. 扣紧活动手柄，关闭钉仓的前口，再松开活动手柄并拉回复位按钮，以确认前口完全打开。C. 握紧器身，向左右拨动转向拨钮，使组件在1档、2档做关节式转向。复位按钮停留的位置也不同。